北美玩具。Hooray！ 小朋友们看出来了吗？今天北美玩具姐姐要跟大家一起来做饭，是不是早就已经心痒痒的了呢？瞧，是北美玩具姐姐刚买的 Hello Kitty 厨房车哟，粉粉嫩嫩的，是不是很可爱？我们用贴纸把小车装饰起来吧。哦吼，完成！哦吼，小车开过来了，赶紧打开看看里面都有什么吧。2个粉色的小盆子，一个粉蓝粉蓝的小锅，这是什么呢？哈哈，一个紫色的茄子，还有叉子跟勺子呢，真的有好多东西呀！啊哈，变成了一个小灶台。都装饰好了，现在终于要开始做饭了吗？哎嘿，我们的佩奇来了，走向了粉色的冰箱。打开冰箱看看里面都有什么吧。佩奇拿上了一颗大白菜，吼吼，还有玉米呢，玉米可好吃啦。最后还有一颗橙黄的胡萝卜，哎，都拿好啦，关上冰箱，走喽，去洗菜，把菜都放在水池里，赶紧洗一洗，冲一冲吧。把洗好的玉米放在蓝色的小锅里，打开开关，来煮一煮吧。洗洗胡萝卜也赶紧洗好吧，还有大白菜呢，都洗干净啦。把大白菜放在红色的盘子上，用小刀把它切开，嘿嘿，切成2半啦。再开上另外一个灶台，把蓝色的小锅也放上去，我们开始炒白菜啦。赶紧翻一翻，炒一炒，快让白菜变熟吧。哎嘿，这边的玉米也还没熟呢，也赶紧翻一翻吧。玉米终于熟了吗？